你来接我啊？你为何要带他来一幕剧？画图啊，还能做什么？画图？画图为什么要饮酒？喂，你很没趣哎。为何不能饮酒啊？你平日还不是自己来饮酒，为何我便不能饮酒？你可知他有何用意？你就不怕？何公子他不是坏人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是坏人？ 我就是知道，你呀，一定是因为我跟他亲近，心生妒意罢了。你明明知道我心生妒意，那你为何却这般作为？不，你明明就在乎我在乎的要命，为何总是不肯认错，不肯道歉，不肯服软，不肯给台阶？ 你不知道，这女子的心就如同西湖的水。只想再一次遇见你，我好幸运，有个人不放弃。你会踩着七彩祥云，带我看遍世间风景，为你穿上嫁衣。 想变成蝴蝶，飞去你不要在这个时候还问我为何欺瞒你的事，好不好？我不问了。真的吗？可是你明明说过，不了解我的话，就不会与我亲近了。 刚刚试过了，我觉得可以。等兔子，从此时开始，便不再逾矩了。从此时开始。